大家平安，欢迎收看恩典悄悄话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题目是持守真道。在圣经犹大书第三节这样说，亲爱的弟兄啊，我想尽心写信给你们，论我们同得救恩的时候，就不得不写信劝你们，要为从前一次交付圣徒的真道接力的争辩。有一个企业家啊，一个公司的总裁，他到天主教啊这个教宗的地方啊，跟他们商讨一件事啊，这是一个故事，一个比喻。那这个总裁就跟教宗讲，说要答应一件事，他就可以奉献$10亿啊给这个教廷。那所有主教都很高兴啊。然而教宗跟他密谈之后，他就走出来跟大家说，不行，不能答应这件事。大家都觉得，哇，$10亿可以带多少的学校，可以帮助多少的人，可以建多少的孤儿院，可以扶持多少的人，教宗你为什么不答应呢？那教宗就回答他们说，因为那个总裁只有一个条件，但你要条件是我不能答应的。是什么条件？$10亿很多耶。那教宗就跟他说，他要我们在做弥撒或祷告的时候，不要奉耶稣基督的名，要说奉可口可乐的名，阿们。你想我可以答应吗？这个是一个笑话，但是也让我们看出信仰一个很大的原则，就是不可偏离上帝的正道，除了他以外没有别的神。圣经里面告诉你啊，要为真道接力的争辩。有时候在教会当中出现的假教师，特别在犹大书里面所写的，他们进入到教会里面啊，扭曲上帝的真理，以至于人的心开始有点迷惘。然而犹大书提醒弟兄姐妹要持守真道，在耶稣基督里面，而且除了他以外别有拯救。持守真道的意思也是告诉你要持守这份真实的信仰在基督里面。我记得我听到一个同工分享一个他们教会的见证，有一个几位国中生，他们在学校啊准备要考啊高中啊，校长呢就带着高国三的学生去庙里拜文昌君了啊，因为他们觉得这个拜拜可以让学生成绩好一些，得到祝福。那这几位基督徒的学生啊，在教会里面啊认识耶稣，他们觉得他们已经信耶稣了，怎么要到庙里去拜拜？所以他们不想去拜，后来他们想一想，好，就跟着校长到那个文昌君的时候，在门口等。等完的时候，等校长出来，就跟校长说：“校长，我们是不是学校的学生？”校长说：“是啊。”“我们是不是考生？”说：“对啊。”“我们哦，看到你带我们的同学都到庙里面去拜拜，我们是信耶稣的，我们要一视同仁。校长，你现在带我们，跟我们到教会去，我们到教会祷告。因为哦，他是你们的学生，我也是啊，我们也需要祝福。可是我们相信上帝的。”校长愣了一下，很惊讶学生这样的要求，就摸着头不知道怎么办，就跟着学生到教会去了。那他们到教会里面，就在教堂里面啊，他们就一起祷告。啊，校长看到学生这样子的祷告，心中啊很震撼，也很受感动。然后直到有一天啊，那个校长去找他们教会的牧师说啊，教会的孩子啊怎么要求他来到教会啊，为了考试来祝福祷告啊。这个牧师听了非常的惊讶，也非常的惊喜。没有错啊，校长的心思意念是让学生能够考上好的学校。然而他发觉学生这样子的要求，让他的心对教会有非常大的感动跟肯定，也看到学生对信仰的坚定。弟兄姐妹，信仰要坚持，持守正道，如同犹大书对弟兄姐妹所提醒的话是这样子。我们也叫正道上接力的争辩，不可偏离左或偏离右，要向着上帝的真理而行。愿神赐福你今天在上帝的真理中
充满着力量与平安，也在他的真理中持守，勇敢向前。愿上帝赐福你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主，我们在你的爱与真理中看见未来的盼望，我们也在十字架的恩典中看到生命的救赎。我们求你的灵充满在我们的心中，充满在每一个在你面前领受福音信息的弟兄姐妹。我们知道上帝你爱我们胜过一切，唯独基督才是我们的救赎，也才是我们的主。让我们持守正道，不偏离左右，让我们归向基督，而且以基督的心为心。让我们看到上帝的恩典充满在每一个弟兄姐妹的身上，让我们在你的真理上勇敢向前。我们深信主你所说的，你是道路，是真理，是生命。我们也知道借着你才能够得以拯救，人不能用任何的事物、任何的东西来取代你。我们求主保守我们的心思意念，奔向十字架的真理道路，让耶稣基督的救恩充满在台湾这块土地，也充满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中。我们献上感恩的祷告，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